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我离我上次的南京演唱会好像已经12年了，对不对？12年了，当时生孩子的现在都已经生教了，哇，是有点久。再一次在跟他说对不起，不好意思。但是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12年没一轮，回来在他面前的是更好，我给他写的卡片是12年一轮。但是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有每一个你们一直支持我，12年都没有放弃过，对不对？哎呦，这个鼓很好。当然，除了越来越接触潘玮柏，也可能稍微圆了一点的潘玮柏啊。不，开玩笑，我说圆滑了一点，个性更圆滑了。之前呢，很多人会以为我很酷啊，很爱耍帅或什么，我确实是。但是我觉得我的心，其实我私底下是个非常，你知道，随便 whatever 都可以的人，就是喜欢搞笑，喜欢让大家笑，听到大家笑，我就很开心。所以为什么这次演唱会叫创始节演唱会？始是使命的始啊，就是我希望是大家，其实每个人与生俱来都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一个优点或是一个亮点，是希望大家可以去发挥出来，去感染你身边所有的人。所以不管你是多么的结束，多么的成功，你走到哪一步，你都要坚守你第一天的目标。坚守你第一天的渴望，然后当你做到之后，再回头去帮助所有需要的朋友，一代一代传下去，好不好？那我呢，就除了搞笑之外，我对音乐是非常非常认真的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所以从壁虎漫步开始支持我的。哇，你们看起来都很小，当时你还这样子吗？你也是吗？真的假的？你才看起来13岁。1岁就喜欢我了，不对，我已经出道17年了，17年，特别的开心。然后我觉得能为大家唱歌，其实不管隔多久，我觉得都是好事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相遇会变得更加的坚定，更加的开心，更加的持久。所以我今天能再回到南京唱演唱会给你听，非常的开心，非常的感动。我真的很谢谢你们所有的朋友。谢谢。那当然，说了这些话之后，我希望你们可以在同一个音乐世界里面，去找到一份真诚，找到一个感动，找到一个嗨的一个夜，好不好？接下来这首歌曲要送给大家的，就是我们的。现在这首歌曲要送给大家的，接下来这首歌曲送你们的是打呼。为了南京，我们一定要有特别的嘉宾，特别的嘉宾。准备好了没有？欢迎我们的杨丞琳。没有来，我骗你。曾经的合适，我没想过会有这一天。没法幸入眠，被枕边人频频抱怨和善变就被嫌，被呼吸都被埋怨。我到底做错什么，还是恶劣处置？我不是故意，声音那么明显。难道我呼吸频率音量分辨到了一点 ？Oh baby sorry， 让我去隔壁房间，还给你一个完美无声的这次 It's time。只要有你陪在身边，夜里就不怕黑。Oh baby baby， that's okay。喜欢你围着你慢慢入睡，在你的身边打呼，请双手打个招呼 ，Hello， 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为什么闹着闹还是扰人的人闹？我担心我在打你睡觉，你说真爱不会计较，爱情我喜欢真的很奇妙。你叫我安心，只要有我在你身边，就是呼噜呼噜，象征一种爱的照顾。哎，我是有点内疚，这个虽然换个圈子也是没救。天花板我只飞了多久？我想破坏你眼里美丽的梦。哎，只想你抱着我，哦，只想你陪着我，所有朋友们，手举我们。只要有你陪着身边，夜里就不怕黑。Oh baby baby，是这样子，
声音保护在起床后打个招呼，陪着你深夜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